我要很清楚的说，当您的讯息不尽正确的时候，而且我文字回应你也给我们的，我不知道你还要再凹吗？你还要再凹吗？为什么刚开始跟我们讲十八楼，然后你那个标也标也标出去了？九十万，这个是九十万，这个是九十万。那十八楼那个前面的案就不浪费掉了吗？没有啊，那你现在要盖十一楼？来来来。这个我操，你在硬干呢？那这个事实上，里长有来也有来反映，我们是说我们在这段时间再进去讨论。我跟你讲，你要盖公宅，我们支持你。我们跟你讲说，你要跟地方沟通好。你刚才你自己也讲，地方如果盖的不喜，地方不喜欢，你盖的那个再怎么漂亮也没有用。对。结果呢，你们都不去跟地方沟通。好，时间到。好，时间到。我想那个，你前这样的话，你好意思讲？那个，找时间赶快去给我们议员报告哈，整个报告清楚。接下来，阮昭雄议员。谢谢主席。